在去年过身的编剧张永祥得过5届金马奖最佳编剧，嘛是头一个得到终身成就奖的编剧。为着要传承张永祥的创作精神，伊的太太也甲伊的作品出版，关乎纪录间学校甲国家图书馆收藏。我希望这个奖以后也给这一些多发一些，来肯定这些电影幕后的工作者。 王金马奖重视幕后工作人员，去年过身的资深编剧张永祥，2016年得到金马终身成就奖，成做头一个得到终身成就奖的编剧。张永祥写过160部剧本，包括《一鸭人家》《秋决》等等，嘛捌改编几60部琼瑶的小说，得到5届亚太影展加5届金马奖的最佳编剧奖。张永祥先生了不起，他可以写《秋决》这么 经典的史诗级的电影，也可以写琼瑶的小说，写了12部电影。他应该是一个人，一支笔撑起了台湾电影的半壁江山。张永祥一世人为电影、电视付出，伊的夫人特别将伊的4出影剧《秋决》《招远乐》《和平女社》甲《罗汉之春》的剧本出版，关乎几60间大学甲国家图书馆。希望借由国家图书馆的典藏，让更多人可以看到，不管是研究者或者是想要阅读者，可以透过图书馆，来阅读到这些作品。 国家图书馆表示，希望张永祥的作品成做少年电影人、电视人的教材，传承台湾影剧的精神。记者林书豪、谢桂林台北报道。